的、啊。妈呀，那边真的不是有恐龙吗？这你就不懂，这个时间点去那边最安全。为什么会安全？为什么？第一，一旦有发到恐攻的地方，你想一下，是不是那个地方的警备力肯定会增强很多？第二点，这个时间点去那里是最棒的。为什么知道吗？为什么？为什么？那个发动过恐攻的地方，这个国家基本上汇率都会稍微下跌。这是我个人的想法。好好，所以这个时间点去那边玩，你真是奸诈，最棒的嘞！你好奸诈，我的大飞机，超棒的。我想说去马尼拉要干嘛？我们要去 play play play。本集由最专业的跨境电商物流公司中国网通以及最可靠的运动器材公司 UNA 联合赞助播出。是大飞机，我想去马尼拉吃海鲜，我想去马尼拉吃鲍鱼，不要乱讲，这是十八禁以下的。你感情有吗？好耶，我们现在到哪里了？来这边有什么感觉？机场会有什么感觉？不大都是这样子、啊。没有啊，你想想看，你现在在别人的地方，你觉得有什么样的那种异国风情的味道？冷气。原来我出关了，应该才会慢慢感受到国度的风情。原来是这样子。对，哎，你这么常路过我，我很在的话，我问你。冷气啊，觉得就是这样子。那你问个屁啊！我以为你会有特别那种感觉，没感觉。哎，曹爷，现在出来了，你又觉得有什么感觉？哇，好热啊！有没有觉得自己穿成黑色衣服，有没有觉得有点后悔？好热。好吧，我们现在要前往去酒店了。草爷现在在后面睡懒觉，因为他说他一个晚上都没有睡，他睡得跟猪一样。这边真的很热，而且又塞车，已经塞了大概半个小时多了。我们去那边的路程大概三个小时，所以我们还很长一段时间。我现在休息站，口很渴啊，天气太热。然后我们在休息站的超市买喝的，让我感觉到很温暖。为什么？麦香奶茶。麦香，原来我们这么近。随着时间的推移，异国风情渐渐映入我们眼帘，慢慢的凸显出这个国度的风采。同时，我们也将到达饭店啦。哦，你可以好好睡觉了。妈的，你进来都没有先开冷气哦！好热哦，76度哎！不要闹了啦，会冷死啊！这边太热了啦，我跟你讲，一下飞机我的内裤就湿掉了。告诉你，趁现在汇率好，赶紧那边走走吧，对不对？没错啊！而且这边太多好玩的，下一篇开始就带你们去玩转菲律宾。Fuck this shit, I'm out. Fuck this shit, I'm...